大家好，我是爱说话老王。哎呀，我刚才看了一下系统啊，好像我是真没调麦克风。这个我这新换了一个电脑啊，笔记本收起来了。那笔记本不是说太慢吗？这个好像是没调这个麦克风的那个设置啊，它那个音量没调。现在音量当时我调的时候，我一看我才明白，它的音量可能在70%吧。它默认的就是70%，我刚才给调了，这个呢就是录一个看看怎么样啊，这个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还是跟南希事件有关。哎呦我天哪，什么时候赶快跳出这圈，我都有点烦了，你知道，这可不是长津湖水门桥，你知道吧？咱，哎，我这外面接着一波一波的没完，再加上咱国内还有事儿，你知道吧？还是跟着这个事儿一波一波的。哎呀，好吧，咱听听这有意思啊，这真有意思啊！一个美国 NGO 啊，产业 NGO 写的一个博客，这个是他大概应该是在昨天发的，你就记住啊。有人说让我标一下报一下日期一般不能报，怎么报啊？博客一般它不署名日期，一般不署名啊，因为你要是什么我们也报署名日期，你不就成新闻了吗？咱没有新闻发布权，我说过多次了啊。这个他你就记住了，这个事儿啊，是我报的这个事儿，基本上是在2天前左右啊，一般都是2天前左右，最迟大概也得在3天啊。如果我被我压下来的，我会告诉你们。有一个我不是说了吗？我说那个石油那个，我说我憋了3、4天了，7、8天了啊。好了，大家听听啊。美国 NGO 啊，听标题，特朗普先生出来了，他对着所有的集会人群说：“南希就是一个非常喜欢把所有的事情搞糟的女人。她送给了中国人最想要的一个大礼物，这才是她做的最愚蠢的事情。”嘿 啊，听听内容啊。就在今天，特朗普先生召集了所有的集会分子，他在集会上高声演讲，对着那些集会分子们宣称：“这个南希，她做个不应该做的事，她就是一个最喜欢做愚蠢事情的女人。”哎，是这形象吗？我不知道学像不像。倒是没他白 也没有那翘毛啊。如果是我，或者说特朗普先生在任的时候，绝不会发生这种事情。我绝不会把这样的事情白白的送给中国人。我知道中国人要什么，中国人要的就是这个。而南希这个愚蠢的女人，恰恰就把这个东西送给了中国人。这让中国人感觉到万分的高兴，也许那当天晚上中国人都睡不着觉了，真的好多人没睡着觉。画大方向啊，难怪说他是懂王。这个是他引用的一段啊，引用的这个特朗普先生在这个集会上啊，就是他说的今天应该就是2天前的集会上讲的这段话啊，他引用一小段，然后听他怎么说啊。这段话，我觉得特朗普先生说的一点都没有错误。我是一个特朗普先生的追随者，我坚决反对南希这个愚蠢的做法。该死的蠢女人，你把一个中国人根本就无法得到的东西送给了中国人，而且还是这么轻易，还是带着微笑送给中国人的。你真觉得中国人那天以后就觉得万分沮丧吗？其实根本就不是。他们何止不是等着你来送这个大礼包？现在你看到了吧？现在一切都好了，中国人得到了他想要的。他们对于那个小岛来说，只要轻轻的一挥手指，就在他的口袋里了。所以，对于小岛，他再也不用谈什么中间线、什么继续的两个制度，他只要需要一个制度就可以拿下这个小岛。而且全世界都在支持中国，要知道，一个中国已经是
国际上法定的嘛。就在不久前，几天之前，联合国也公布了，宣称秉承一个中国的政策。这你就明白了，全世界不可能颠覆一个中国。虽然美国方面用美湾湾协议来解释一个自己的销售方式，但这只是一个自己的说法，不会有全世界来全面支持你。现在所有人都想阻止中国在湾湾周边包围性的军事联合演习，但是你觉得谁能阻止得住？看到 G7 峰会，议长已经贴出了这样的声明，但是被中国炮轰，现在一点作用不起。而法国、德国、英国几位议长虽然先后出来讲话，但都没有敢在议院内直接发声，而是对着媒体发声。你懂得这是什么意思吗？他们在推卸责任。全世界的人都明白，现在只有我们被耍在最前面。这些一切的创造者都是你这位南希小姐，除了一个在亚洲的小本子还能跟随我们的背后，其实他们也是躲在你的身后跟随着你。就连紧密跟随我们的坛子国，他们也已经完全的站在了中国的角度上。你还要什么？还需要什么吗？你可以继续再送一些中国人正想要的东西吧，划掉航线吧，非常愤怒啊！听出来了吧？我读的不是读的啊，这个翻的有点断，因为这里边有些词得蹦，你不蹦到时候出不来。刚才有个朋友说，昨天有个朋友说啊，老王你净前怕狼后怕虎，我是不怕什么，我跟你讲。我说的这义正言辞，老王也别胡说八道，对吧？但是有一点，我怕的是我弄个十几分钟，弄我一身汗，结果人不让播，我疯了，我一天得折两三个，你知道吧？感情您坐那儿一听一看就完，我这逼完了，对不对啊？咱们也得珍惜一下老王的工作产量，对吧？毕竟这个平台有平台的要求，明白？有些东西必须得跳啊，等以后啊。你们帮我继续努力推荐啊，帮我继续努力加关注，往上顶啊！老王这个攒够资本，老王能开工作室的时候，我弄个助理去，让他帮我填词啊，什么编辑就好说一点，好吧？啊，插句话啊，听听底下的欧美网友怎么说吧？啊，这个事儿，反正这两天这都是这事儿吧？啊，听听欧美网友怎么说吧。上个一个美国网友，我也支持川普先生。我讨厌这个什么南希，你还是赶快滚回去吧，不要再把我们美国人当做世界小丑了。又一个，我插句话啊，话再我又得插句话，对不起，这一次啊，喷他的人啊比较多的都是特朗普的追随者啊，他们那个保守党分子的一些追随者，这位本身就是个特朗普的追随者，也是保守党分子的追随者，而追。回复的这只要是美国人，一般都是他的支持，好吧？极少有替南希说话的，因为本身就没有多少啊。又一个美国网友，我觉得这个蠢女人早就应该回去呼呼大睡了。她可能还是觉得自己缺钱，不是说她有个儿子欠了几百万美元吗？又一个美国网友。的确是这样，他到那里就像特朗普说的一样，他到那里就是去偷钱的，去捞钱。那里一定给了他很多的钱，我觉得税务方面一定要调查他的行为。又一个美国网友，他又为美国创造一个世界奇迹，是中国第一个制裁了在任的美国议长，这是美国第一个大膏药贴在了脸上，打巴掌。又一个英国网友。我觉得这位南希不是很好吗？他替你们美国正在舞台上表演，你们的税王曾经在舞台上表演几次？我记得中东的一个国家的小电视节目上，将你们的税王表演出来了。那样的话，你们很多的网友都在说啊，美国已经成了世界小丑了。又一个法国网友，别管我们的议长说什么废话，我不听那些，我只是说这件事没有法国人什么事。
跟法国人无关。又一个德国网友，我也觉得也是，现在德国的上面有一群人，他们好像要和以前的默克尔先生完全的分开，好像感觉到自己要独立特立独行，让中国人明白德国是很厉害的。又一个德国网友，那么为什么国防部长不站在国防部的发言台上直接挥着拳头说中国我要跟你开战，为了问问。又一个德国网友，你还是算了吧，他说完以后今天晚上就要去精神病院了。又一个美国网友，这个该死的南希真的有意思，我完全赞同川普先生的讲话，我觉得他说的非常的好，我期望2014年特朗普先生继续回来带领我们，只有他带领才是真正的美国至上。哎，我也同意，川建国同志们啊，你赶快回来吧，我们非常想念你。啊，就当我没说，就当我没说，别你们说又说我亲美啊，继续啊。又一个欧洲网友，我觉得这一次南希做的事情真的太唐突了，不知道这一个主意是谁给他出的，这个 idea 太差劲了。又一个印度网友，其实也挺好的，现在我觉得中国的目光全指向了美国，不会再说我们不好了，所以我们要赶快利用这个时间，不要怕中国人再骂我们了。又一个印度网友，其实对于中国来说他也应该收敛一些了，你的怒火已经发送了好几天了，我觉得差不多该收敛收敛了。一个印度网友抬头说上面的，不要那么多废话朋友好吧，美国人挑动的事情中国人现在在发火，跟你有什么关系吗？没有关系，你就看着就好了，他越发火我觉得越有意思。又一个亚洲的网友，在我们这里有很多人说美国人挑动了弯弯的事情，而中国人现在正在怒火膨胀，这就让俄国人特别的高兴，我觉得这简直说的就是废话。因为为什么他说的是废话呢？所有对这件事有利的人都会哈哈大笑，包括特朗普先生。又一个坛子的网友，我看真的是我们选择是最英明的，我不喜欢中国，我对中国也不感冒，但是我觉得我们在这个红线上没有越过界面。又一个坛子的网友，现在最倒霉的我看就是旁边的小本子吧，小本子一定会挨到狠狠的铁拳。你们知道北边已经觉醒了，北边开始不高兴了，一旦北边不高兴，小本子就要尿裤子了。又一个坛子的网友，小本子其实不怎么害怕中国的拳头，他知道中国非常的理性，不会无缘无故，但是北边不一样，北边动不动就会扔给他一个弹头。又一个小本子的网友，的确是听到消息和新闻，北边现在非常的激动，就这一两天他们开始不动的发布自己的消息，而且恐怕过两天就会矛头指向了我们吧。又一个亚洲的网友，如果你们不触动他的眉头，我想他不会吧，他的新闻我也看了，主要是针对南希到达了坛子国以后，他们觉得好像对自己这边有了威胁。又一个亚洲的网友，我觉得现在这个问题也应该过去了，我都觉得对这件事有些反感了，我们的网络上也到处都是这些事情，看不到别的，真有些无奈。又一个亚洲网友，朋友，难道你对自己国家的事情这么不关心吗？那你还跟这里待着干什么？出去吧。又一个亚洲的网友，这位朋友他不关心自己国家的事情，他只关心他自己的事情，实际上我们都知道家国一体化。又一个印度网友，听到了吧，这就是中国人的反应，家国，他们叫做家国，家和国，为什么家和国，其实我们也非常爱国。又一个英国网友，特朗普先生已经不是一次批评南希了，这是第三次，不，第四次在批评南希了，而且这一次他是在广场上召集几千人的集会。又一个美国网友，完全正确，我觉得来的人还是太少，因为气候太热，如果要是合适的话，来的人会更多，我希望更多的人参与特朗普先生的集会，今后他能执政以后，特朗普先生保证不会再出现这种愚蠢的事情。又一个美国网友，我
保持中立，但是我觉得特朗普说的是有道理的。中国人一直想打破这个僵局，不管他用什么手段，弯弯方面都不去靠近中国，他一点没有办法。弯弯也没有主动挑衅中国，他也没有办法，至少在武力上没有挑衅。而这一次，中国做到了想他想要的一切。又一个，法国的朋友博士说，中国至少还没有登上弯弯的岛屿吗？那么他不就还没有完全拿下吗？一个美国网友，你觉得现在9.6公里和拿下这个岛屿还有区别吗？他整个把岛屿抱在怀里，谁敢碰一下？又一个美国网友，美国海军不是说9月份要准备在东南亚地区联合24个国家进行军事演习吗？这样难道特朗普先生就不知道吗？这不也是一个真正的军事显威吗？一个亚洲网友，中国一个国家在这里军事演习，在自己的领海和领土上，而美国一次性出来的就是十几个国家，打群架吗？其实打群架，你什么时候打得过中国？又一个欧洲的网友，所以现在我觉得特朗普先生真的应该想一想，下一届总统你是不是要继续连任？你是不是要继续争取，不再让拜登去连任了？又一个美国网友，拜登推脱，他说他管不了南希，其实他根本就可以管，并不是不能管。美国国务院可以出强行指令，要求议院取消对弯弯的访问，这是可行的，美国宪法是准许的。又一个美国网友，我也坚决抗议这件事情。这件事情使得中国人达到了几十年都没有达到的一个梦想，完全取消了所谓弯弯规定的中心线，好吧，好吧，我就说到这儿了。你看，窝里反了吧？窝里反了吧？我就知道川建国同志坐不住啊！川建国同志前面抢喊了2、3次了，这今天真急了，这跑到那个广场上召集自己的。这粉丝们啊，我一般都这么讲啊，我召集自己的受众，也上千人了。哎呀，我这个我坚决反对了啊！啊，对，我学的像吗？就这感觉，你知道吧？啊，反正川建国说，不管我是在台上，还是我是在下一任的台上啊，今后绝对不会再出现这种事情。啊，底下的美国人，好啊！川建国同志走早了，好吧，你对这有什么看法？你就写在下边吧。支持老王，长按点赞，往上推荐，加我关注，谢谢大家。